email copy URL， 拍成加 pin link 打起来 paste add， 另外线顶的文本email copy URL， 线顶文本 sent ，OK， 这礼拜美国遮拜四开始休假，就是感恩节吼。感恩节，所以感恩节迄暗我应该无法度读啦吼。就是我遮拜四暗，就是各位拜五早起吼，拜五早起咱大家休困一下吼。安尼拜过来是礼拜日应该是会使啦，我无按算要出去佚佗啥，拢无啥物代志，所以我遮礼拜日早起，恁暗时啊9点咱来读出时线，继续来看即个故事吼，学台语。好，咱开始规站来读吼，1644年8月23号吼，来，咱看荷兰人伊安尼写吼，透烈风好天，早起有一个荷兰人，哇，真不幸哦！我会记得昨咱才看到一个，好像敢若跋倒尔吼，跋倒就去领便当啊。今仔日嘛是一个人，荷兰人落去迄个街仔路顶，一口井吼，迄个水井啊，互一般人去使用的即个水井，结果即个人落落吼，伊个淹死。经过代表检验了后，来甲伊埋葬吼。所以这遮紧的速度，一工就甲带去啊吼。好，这荷兰人啦吼，咱讲这客死异乡吼，客死异乡吼，这是真伤心的代志。因为对昨昏受到上级商务员 Winix 的内批得悉，就是知影吼。迄只暹罗的船有几项物件被落来，并且违反阮的意思。吼，咱之前头讲我讲看无啥物意思吼，啥物叫做违反阮的意思？违反啥物意思？我是实在是看无啦吼。咱来看吼，继续伊可能会解释。即只暹罗船有几项物件被落来，并且违反阮的意思，装入去因的船。即只应该是指伊个国号写讲，应该是指迄只哈林号吼，装入去因的船。因的船这毋是荷兰船吗？看无，并且副驾迄寡暹罗人用暹罗文所写来互阮的一张批，阮毋知影迄张批的内容。嘛无法度去读吼，因此就派稽查官，稽查就是稽查吼，华语叫稽查。稽查官 Adrian Vandenberg 坐一只小篷船去，篷船是容客船吼。我听王家英先生吼，这个老先辈，伊是我看写文章写篷船吼，篷船吼，毋是帆船，是篷船吼。写一只讲即个稽查官派即个稽查官坐一只小篷船去平湖，到平湖了后，要该动 Vrede 号吼和 Rooster 号的船长甲商务员甲全部暹罗的货物，搁再一次对应该是迄只哈伦号吼，迄只船搁落来，摕去
因即个布棚来摕去因的布棚，即个因是讲迄个暹罗人的布棚啦。就是这我咧看应该是安尼啦，这是暹罗船顶头的号码是暹罗人的。荷兰人虽然甲因抢船，但是认为讲即寡物件还阁是因的，袂使甲因摕着对啦。哇，这个叫做道义有道吼，抢人物件阁安尼。我真正看无，为虾米即个荷兰人因遮生气讲，因的人甲暹罗船顶头的物件甲落来，客定咧因家己荷兰船，讲安尼袂使。所以因遮拍算要甲荷兰船顶即个哈林河顶头的船物件要甲落来，要摕入去即个暹罗人因的布棚来吼。我即嘛讲布棚就是帐篷内底。我会记阮拢讲布棚啦吼，但是有啥物其他的讲法，我无介清楚，咱来查看卖吼。无赶，逐逐读吼。咱来先来看大理大书店。我先用帐篷来测一下规则吼，看规则内底有安尼的词无吼，叫做帐篷即种物件。即个棚里敢若写毋对呢？敢是即个棚？好，查看觅啊。无呢？另外一种方式，你若有方便，你就知家己去找台语去找看觅，用华语对应吼。我先找一下布棚 ，POU 第三声棚 PHANG 第五声。这第几声？咱伫咧出世线有加个8声调啦吼。我加足紧尔，我迄阵想大家拢知影。所以即嘛，我每一遍你拼写的时阵吼，我拢甲各位讲，这是第几声安尼吼。你再家己去抓，头前迄字绝对是变调，所以你可能抓袂准。比如讲，我讲后壁布棚的棚是第五声棚，所以迄个唱管器的声昂吼，这就是第五声吼，布棚。好，布棚伫大理大书店有收两个意思吼。第一个是幕，我毋知幕什么意思。第二个就是帐篷，结果即个帐篷我拄则用规则找无，因为即个棚伊用竹字头，伫咱遮写日字的文本内底是用草字头，我咧就想讲看怪怪吼。好，不过我嘛毋知到底是竹字头、草字头，反正就是帐篷，华语帐篷伫个台语内底会当用布棚即个词吼。我看一下日文版，啥物叫做幕吼 ，curtain 布棚是 curtain， 可能是就是，比如讲你伫放电影迄个银幕吼，布棚伫大理大书店日文版收伫倒位啊？布道，布帮布棚，好，遮布棚吼。第一个写马库，就是幕啦吼。马库日语这就是幕，即字我是伫一条歌内底学着吼，就是迄，比如讲戏台头前迄幕，热早迄幕，你要戏要开播的时阵，幕会拍开，或者是会举悬起来，有无？迄就是幕。OK， 所以布棚嘛是会当讲幕，嘛会当讲天马具是日语内底的帐篷啦，텐트啦，大理大书店伫日本时代吼，伊就用外语写텐트吼。OK， 布棚就是텐트啦吼。好，咱转来遮吼，讲阮会甲暹罗人因的物件对哈林河顶头落来，送入去因的布棚内。安尼，因以后就袂当有任何的借口，讲因遗失任何的物件，也袂当讲有因的号码被装入去阮的船。你看，就是讲无爱互人有借口，讲我甲你摕物件就对啦。明明即只船是共抢来，你讲物件无爱共摕吼。我真正看无，荷兰人读甲毋知咧对啥吼。好，
为着即个目的，就是为着我去用讲，我甲你摕物件即个目的，该代表抑个奉命讲，爱搁再一次去称赞上述迄只大船哈林号，不得留任何迄寡闪落的好物，为着要你看我清气性啊，我互人讲就对啦，一句话就袂使，一项我都无爱甲你摕你去派代表去船顶检查，有恁的物件做你讲。而且呢，爱命令该船所有的主管拢爱共同宣称，因确实知影讲，因船顶完全无迄只闪落船的好物，无论偌细项的物件无论偌细项物件拢袂使，一粒溜啊，那个只都袂使也绝对袂当装伫因的船顶袂当踮咧因的船顶就是无论偌细项的物件嘛，绝对袂当踮咧因的船顶，踮咧即个哈林号顶头。同时爱派2个日本人同齐去骗湖，早着长官用日文所写互迄寡闪落人的一张批，去甲因讲对因的内批无法度知影因的意思，因看无啦闪落文应该是泰文啦，看无啦。所以毋知影恁的意思啦，因此呢，派上述日本人去听取因要讲的是啥物，就是因到底批内底写啥物，来以便来根据因所大段来话来下令办理。好，今仔日上述载石好的篷船当中的一只出航。昨昏该船就已经声明讲要出航，并且已经写配互中尉批度就是我记得敢若是就是淡水遐迄个中尉伊敢若讲伊不干了迟迟不干了我袂记什么代志咱之前读过关系着讲要载所需要的石好去的即个代志批内底写即代志好8月24。8月24号，好天风悠然像昨昏，其他的载石好的篷船拢出航前往淡水，坐88个人，并且早着昨昏要写好迄边的议会，关系着载石好去遐的迄张批的抄本去。然后一只篷船出航要前往伫北边的德产，哎呀，感动啊！即我的故乡总算伫个即个。人家城日子看着我的故乡德产城，伊是写 TICKSAM 德产这边读德产吧。咱搁拜托 Google 甲咱读一下拜托这我的故乡所以我特别注意。德产城。这是一个足奇怪的代志德产城其实为什么这个人讲这个名是安怎来？是讲因为台清的时阵，因迄当阵甲阮新竹这只边部族叫做岛卡斯甲因本来咧住的这个所在叫因搬去车。我帮你讲，甲赶走啦讲当然是拜托因走啦，拜托因恁刷去另外一位即只要做城就对啦就是迄当台清的官员奉命要来遮起一个城，所以伊就甲迄寡伫岛卡斯伫即嘛即个新竹市的即寡岛卡斯讲，拜托恁其实毋是拜托，直接赶去即嘛新竹叫做南嘛即个所在恁若对新竹有熟的叫做南亚南亚水田迄个新竹的差不多是西北边一滴挖开坡边安尼所以即寡原住民就去抓对遐，即嘛迄遐叫做旧社是旧的番社嘛即个新竹市即个所在，伊就报去中央啦讲我起一个城安尼当然是足临时的，是用竹摆起来。我这是听歹势我袂记伊的名迄阵我为着要去上迄个爱惜之音去讲我介绍小解即个
我忙的历史的时候，我特别去听因迄个电台迄当中做一个系列新竹，差不多新竹敢若是建成300档还是啥吼，做一个系列的节目，我在听迄个节目，迄个伊讲即项代志，伊讲的意思就是讲，即个竹杉城迄当中，即个竹啊围起来城吼，其实应该毋是迄当中大清因建设出来吼，就是即寡竹啊，应该是迄当中。伫个即个刀卡斯，因都已经伫住伫遐，已经都起好啊。应该讲竹啊，就建好伫遐对啦吼。所以就竹杉城。好 ，OK， 就是安尼来讲，意思就是讲，这是用竹啊围起来一个城。但是你有想到即个矛盾的所在哦？今仔日你伫遮看了即个地名，你有感觉忽然间你感觉去插着一个，毋对啊！我为什么即遮写竹杉？这是400年前哦，迄当阵大清伫倒个，吼，大清迄当阵搁伫咧关外啦吼。你看今仔日顶头写吼，清世祖顺治元年吼。即当阵哪有竹杉即个名？好啦，我拄则超工要翻译即个音吼 ，TICKSM， 咱来听一下。竹杉。来，过来。竹杉。竹杉吼，你有想过无？即个名可能毋是大家所讲的安尼，叫做竹杉，是刀卡斯因叫即个所在叫做竹杉，荷兰人就写竹杉，后来就叫做竹杉。但是各位都，我相信这毋是第一遍啊，各位应该有足侪安尼经验。汉字的地名，就是望文生义啊！伊即个所在叫做打狗，较早就是你拍狗的所在啊，叫做高雄又高又雄，歹势拢毋对，完全拢毋对。迄含拍狗、打狗拢无关系，含又高又雄完全无关系。不过就是因为较早伫遐外这边叫即个所在叫打狗，就这样的读狗啦吼。读狗是日本的发音 ，OK。竹杉的发音叫做竹杉啊，400当前就叫做竹杉嘛，毋是即个大清伫遮起即个竹仔城才叫做竹杉嘛吼。所以奇怪，即应该足明显的物件，为啥无人知？从来毋捌人讲过吼。即还佫需要佫进一步去查啦吼，是毋是迄当阵确实迄当阵即个音是安尼，荷兰人就安尼写，应该是啊，因为迄就是荷兰写的字啊，顶头就是 TICKSAM 啊。啊，是毋是即个所在就是即嘛新竹吼？应该是无毋对啦吼。看听音可能是主要是你著爱看地图，顶下按荷兰人安怎写即个所在，毋知有无啦吼？即我毋知，若知就看者就知啊。无定有机会问一下王家英先生吼，因为即韩文足饱一知。但是因当然无想着讲即个所在无可能是伫大清的时阵叫做竹杉嘛。好啦，各位，你今仔听着拢趁着啦吼。就是平常时我读历史的态度就是安尼吼，所以为什么足侪物件我所讲的可能和各位所理解的可能无啥共，尤其是OK 好，咱继续看咧吼，咱为什么读到遮？就是讲迄只载酒好去淡水的油炸一张草本吼。歹势袂？过来是讲了一只篷船出航前往伫咧北平的竹杉，北平的竹杉，即个北平有注脚，咱来看嘛。北平的讲写注脚，因为淡水的北平无可能，竹杉无可能伫淡水北平吼，咱来看嘛。伊是安尼写吼，伊讲伊的注脚写讲，即个位啊，即个荷兰文本写做伫南平的，应该是吴草。我则感觉你无吴草咧，因为伊是讲伊个有另外一只篷船出航前往伫咧南平的竹杉，伫淡水南平的竹杉嘛。伊可能误会，想讲伊这是甲即个竹杉当作是写讲是台湾南平吼，毋是台湾的北平，所以甲改做北平吼。好，这不管是南平北平啦，人伊荷兰文写南平啦吼。啊，再有一批即只船呢，即要来阮新竹遮即只船呢，再有一批空眼布、藤盐坐17个人吼，17人绝少个人啦，但是就是即寡物件吼，含。真明显是迄当阵含即个阮竹杉遮即个刀卡斯应该是有来往啦吼，但是
阮即车是毋是大肚王？大肚国王的即个地啊？歹势，我对大肚无介清楚，有机会我有机会看就知影，再含各位分享吼。一只出航，咱佫继续看吼。一只出航前往伫咧北平的邦山，邦山即啥物所在呢？毋知。再有14个希腊人，两只前往厦门吼。咱知影咧记小龙写讲，今仔日出几只船去啥物所在？几只船入来吼？两只是前往厦门，再有象牙、苏木、红色的色料，甲一个物件叫做加松吧 ，CASSOMBA。伊下底有写注卡讲，马来西亚语叫做称做加顺吧，或者是加顺吧 ，KASUMA 吼，是一种称作Gathamas Tinctorius 的树仔的红花，会当做色料甲做药仔用吼。等下我来直接copy这个 Google 一下，这是啥物树吼？毋知错有无咧？伊无翻译，我相信是无啦吼，错袂着啦。有呢？这是啥啊？叫做 sunflower。我看伊会当做红色的这个色料，吼，你若去 Google 啊，所以歹势你可能毋知影这里边哪写 CARTHAMUSTINCTORIUS Gathamas Tinctorius 吼，这毋知对是国文啊，我别念啦吼，叫做 sunflower。学名啊，就是拄则我念的迄个吼。我安尼读，其实我嘛毋知我安尼读英文安尼读对啊毋对吼？我爱用英文读一下，叫拜托电脑读一下。Safflower 吼 ，Safflower 我看一下维基百科是安怎规说即个好有中文。Safflower 叫做红花啊，维基百科就翻顶头就写红花，学名就是我拄则念的 Gathamas Tinctorius， 属菊科的植物吼，菊花啦吼。原产伫亚洲甲非洲地区，伫埃及已经有4000年的栽培历史。即嘛，当伫全球拢有栽培，其中印度栽培的规模上大。红花又佫称做红拿，拿是 blue 迄个拿吼，红拿的 red blue、yellow blue 啦吼。菊科红花属，即种花。毋通甲即个番红花混毋对，混做伙吼是无共的。红花古早称做胭脂，就是胭脂，就是你抹迄胭脂抹伫喙脣叫胭脂吼。古早称做胭脂，原本产伫西色吼，西色啦，歹势零色是西色吼，西域吼。乡路人认为讲切吼，若是拿红花安尼遐尔古锥，因此呢称做即个是读做啥？我袂晓念哦。于氏还是啥物氏，我毋知。就是即个乡路人因对因某牵手的即个称呼啦，咱讲牵手伊叫做，我袂晓讲，我袂晓读。古早时胭脂山圣山红花伫咧甘肃省永昌县甲即山丹永昌县甲即山丹县山丹县吼，圣山红花，汉武帝的时阵，大将血气病，甲即个匈奴所占的即个胭脂山甲占落来，互匈奴人俘虏无颜色，就是即个查某人无法度通即个抹粉吼，抹红粉吼。
OK 啊，读个遮就好哈。红花你有兴趣就家己去看吼。红花用途就是伊拍打了会当做红色的染料啦吼，色料，或者是做胭脂吼。为什么叫胭脂就是安尼吼？所以 OK， 咱转来日子遮，讲即种是一种称做 Catamus tinctorius 的树的红花，会当做色料甲药用吼。马来西亚语称伊做叫做卡苏玛吼。即遮是咱转来日子遮讲，伊迄两只剑龙下门所在物件有橡芽、有树木、有红色的色料、有卡松吧吼。伊讲这卡松吧应该是马来西亚语的这个卡苏玛吼，就是胭脂啦，红色的。头前伊是讲红色的色料，后壁佫讲即项应该都共款物件款。好，咱继续吼，伊佫载硫黄、鹿仔肉、藤、打的蚵仔甲咸鱼吼，总共做有38个人要去神啊吼，去即个厦门。天光了后无偌久，组成2队的士兵，并且为此来任命临时的军官，就是即个叫做 Martin Gittner 和即个 Hans Peters 做中尉吼，总尉啦吼。哎，我阁袂记即个尉是读尉啊尉啊吼，我记忆足歹啦吼，各位爱原谅。较早迄个记忆足好，我已经老啊吼，歹势吼。我最近啊时阵，或者是讲到记忆。我会记诶，人问我讲你上细汉会当记到当时，我会当记到我3岁诶代志。我3岁诶时阵发生诶代志，我到即嘛阁有印象。我毋知阁有无3岁？为什么我就确定3岁？因为我和阮小弟出世差我加我看嘛，我加伊1岁2岁，我3岁。我看嘛，伊出世，所以我迄当3岁嘛吼。我加伊3岁就对了吼，伊出世迄当我3岁，我会记诶，迄当阵伊出世迄一天，阮爸爸带我甲阮第2个即个小弟吼，带阮两个去迄个虎山科山，去山房去看阮妈妈。当然我袂记咧看阮妈妈前，我会记咧其中一个景致啊。我因为印象足深诶，我后来问阮母啊，讲你生产诶迄个所在是毋是迄个妇产科医生伊迄个诊所内底有一个中庭啊，一个花园啊，有敢若一个古井啊，啥物喷泉啊，啥物吼？阮母啊讲是，就是安尼。所以我无记毋着，迄毋是我做梦梦着吼，是我实际上看。而且除了迄，我阁有印象讲，我有去看阮母啊，看院啊，吼，迄工是去看院啊，安尼。所以我会当记甲遮早，我知影足侪人无法度记甲遮早。有人讲连小学1年2年诶代志拢袂记了。OK， 为什么讲到遮？好，讲歹势，迄是当年吼，起码已经无法度啊。就即中尉啊中尉，我记袂着，记袂遐。即个是尉啦吼，读做尉，伊另外一个名即个中尉，即个尉吼，会安慰诶慰无迄个心理吼。伊另外一个读法是叫做尉吼，就是读做人姓诶，就是人姓氏吼。尉迟恭，各位知影吼？尉迟恭吼，就是门神其中一个叫尉迟恭吼。我嘛袂记是当时诶人吼，一个将军就对吼。而且是尉道运道吼，尉道。但是尉道即嘛，你若咧汉字你写下底有一个鹤嘛吼，合理鹤是啊，但是你就算你古字的汉字嘛，当读做尉吼，所以这是。白话音读做有，读字音读做慰吼，安慰的慰啦吼，所以你就会记安慰的慰，就知影讲即字就是读做慰吼。好，咱安尼大家斗阵记啦，无我实在是吼袂记得，逐遍读到即个中尉，我就顿定者，毋知要读对即种读法吼。好，咱继续转来日子遮讲，天光无久，组成2队士兵，任命2个临时军官，一个是 Martin Gittner， 一个叫做 Hans Peters， 吼，做中尉。另外是 Obergiver 加一个 Claes， 伊名叫 Claes 吼，
做将棋官吼。下晡迄两只暹罗的船甲即个广南的芳船吼，以及迄只老个旧的即个葡萄牙船，由长官和议员检查了后，派上级商务员 Cornelius Caesar 即个以后会做即个台湾长官吼。你看伊拢即个一级大历练起来吼，大操练起来，伊即嘛是上级商务员吼。OK， 讲检查了后派即个上级商务员 Caesar 甲另外一个商务员叫做Johannes van der Eyden 吼，做代表去卖互出价上悬的人吼。毋知伊无讲卖啥物件，讲出售给出价最高的人，这是啥物件？甲迄船卖掉哟，是安尼吗？好，咱继续看，迄无重要吼。反正就是卖啥物件去互出价上悬的人。因仍然报告讲，迄只暹罗船无人出价通来买，所以真正是卖船哦。因甲即个船卖掉吼，出价上悬的人，毋知啥物人啦吼，我嘛知可能汉人啦吼。迄只暹罗船无人出价来买吼，其他两只吼，就是暹罗的船甲其他两只是其他两只就是葡萄牙船甲广南的芳船吼。各以160里尔卖掉吼，160里尔当买一只船吼。即只暹罗的船为虾米伊会当甲抢来卖？结果船顶的物件袂当吸吼，一吸到因写讲就受气吼。我真正无理解，即个荷兰人读到你想啥？8月25有西南西风吼，来咱继续读后一天吼，9点过6分。9点过6分，好。8月25有西南西风。歹势，我伫敲一下我手机啊。继续无用的为即个边队船卡比耶号来装运，要送去暹罗的货物吼。长官甲议会审查牧师。这什么意思啊？就安尼汉语写倒做伙，我毋知到底什么意思。长官甲议会审查牧师，各位这是看有这什么意思？审查是动词还是名词啊？长官甲议会咱看了就知啦哈。长官甲议会审查牧师甲教会议会关系牧师工作分配意见。各位，我学华语看你听出哈。长官与议会审查牧师与教会议会关于牧师工作分配的意见。所以各位写文章写就卖用这种奇怪的写法哈，大家其实看无的。你甘愿加几啊这个句逗，就是逗点吼，互大家理解到底是爱长伫啥物所在嘛吼。我知影因即个环节足辛苦诶，无法度通像咱安尼讲遮个字，咱读后吼，咱就轻盈诶吼，无时间压力读读。所以即句是看无吼，后壁是知影啦吼，教会议会关系着牧师工作分配意见，所以是意思是讲长官甲议会咧审查即项代志诶款吼，继续看来，按照现在。此地有2位牧师伫即个城堡呢，我已经袂记即嘛牧师是啥物人啦吼，之前常常读着名，佫知影。但是根据总督阁下的经费安排，阮和教会议会只需要一位牧师伫即个城堡内底。该意见是由牧师 John Claes Bavius 口头啦吼，口头吼。来因各位阁下所提议的吼，就是喙的已经讲过啊，讲无需要2个牧师职位就够吼。就是讲因认为讲上好的方法，就是牧师 Van Breen， 就是另外一个名吼 ，Van Breen 这2个名我拢今日才地道看到吼。牧师 Van Breen 因为伊已经伫遮1年啊吼，比拄则来无偌久的迄个牧师叫做 Happart 吼。
佫较知影如何和原住民来往，应该派伊去住伫个北边的村社吼，叫做就是伊有国号是讲塔里姆，用来服务迄个位仔的村社，并且来派团到 Hans Olof 吼去住伫个大木林吼，讲北边迄个塔里姆，我要派即个 Van Brick， 啊，即个南边大木林我要派 Hans Olof 去吼，踮遐服务，所以就命令因甲即个意见用书面写落来，以便根据这来详细来商讨来讨论哈。即件事就安尼，就留点的后一回来开会时阵再过来决定哈。所以头前迄句话，咱搁定读一遍就知影意思吼。长官甲议会吼，这两个吼，咱定来看着讲，伊这个决策拢是长官甲议会出来吼，所以这定来咱读做伙，咱知影吼。伊定来迄决策拢毋是长官家己一个决策，拢是长官甲议会。当然有可能是长官决策议会同意啦吼，不管反正伊发表出来就是安尼讲，长官甲议会啊，甲同事审查啥物？牧师甲教会议会关系着牧师工作分配意见吼，就是审查牧师甲审查教会议会的意见就对啦。牧师的意见甲教会议会的意见啥物意见？就关系着牧师工作分配的意见吼，咱拄则已经读过啊吼，分配因拍什物安怎分配就读过吼。好，咱继续看吼，并且决议。除了拄则迄以外，佫决议讲，因为下设商务员 Anthony Boy 也未安排工作。这只有几个注卡，咱读一下吼。第一个注卡是迄个讲，拄则内部啊，过迄个牧师叫做 Harper 吼，讲 Van Brin 比即个 Harper 迄个菜鸟啊吼，佫较知影安怎和原住民来往。即个 Harper 有注卡，咱来看一下。第一个讲。Simon Van Brin， 毋是 Harper， 是 Simon Van Brin， 就是咧拍算派去即个塔利沃的即个人吼，叫做 Simon Van Brin 是某物所在的人吼 ，Beverwyck 吼，1639年奉调伫咧巴达维亚做牧师，1643年7月去台湾，1643年吼，1643年就是旧年啦吼，7月来台湾遮做。Junius 的接任者吼，所以咱进行定来读着即个 Robert Junius 吼 ，Robert Junius 已经敢若可能要转去，我毋知吼，迄啲就是伊罗莉妈妈吼，接任的是即个 Van Brin， 就咱 Robert Junius 咱就熟诶啦吼。伫咧新港甲大木港工作，咱知影进行即个 Robert Junius 拢伫咧北平即个春社新港迄个位啊吼。所以即嘛，即个要来接任的是 Van Brin，Van Brin 是 VANBREEN 吼 ，Simon Van Brin， 因为伊对政权的关切，地教和人家城的长官甲议会发生冲突，看无解理解什么意思？关切政权是什么意思？对政治可能去插政治啦，去参与政事安尼吼。所以和议会甲长官拢有冲突啦吼，长官议会袂爽，因为你是宗教界的人，无应该来插阮的代志就对了吼。咱知咱之前读的时阵，就知影讲，因为专纲有一条，我已经袂记啊。我知影有一工有专纲写了即项代志，讲袂使互因插证书安尼吼，袂使互即寡神职人员插证书。1644年。所以因为发生冲突嘛，所以旧年7月再来，今年1644年就转去巴达维亚吼。啊，所以咱即嘛读的遮讲要派伊去，这是啥物意思啊？咱即嘛已经读1644年8月25要派伊去即个塔利姆安尼，因为伊已经，而且即就安尼写，牧师 Van Brin 因为伊已经伫遮一年，比迄个拄来无偌久的菜鸟啊 Harper， 佫较知影如何和原住民。来往，所以应该派伊去北部的村社塔利沃。好，毋知吼。后壁是对注卡是安尼写讲，1644年就转去巴达维亚，1650年归国吼，归荷兰国啦，毋是归国，毋是归中国哈，各位个归荷兰国。
1661年吼，伫出生地过身。所以好，反正咱即马知影伊8个也袂转去啦吼。1644年去巴达维亚，至少8个也袂要派去的，可能是1644年后来吧。咱搁继续，应该是可能伊去新港甲大目港遐才发生冲突的吼。伊发生冲突当时可能甲年尾吧，吼，甲年尾的时阵。好，咱继续看哈。原来是即个人哦，过来是另外我对来讲迄个菜鸟叫做 Johannes Happert，Happart 吼。1643年11月旧年的11月奉调伫巴达维亚做牧师。今年的4月，1644年4月来佛罗摩萨做牧师吼，所以讲是今年才来嘛吼。咱即摆读到8个嘛吼，讲这拄则来这菜鸟吼，来4个月尔。结果伊到1646年吼，就2年后过身。愿上帝安慰伊过身的即个灵魂吼，来台湾2年过身，一直骨力咧传教吼，即个好，总是看到即种伤心的消息吼，互我心内就是感觉就是伤心。OK， 好。这是第一个注卡啦吼，讲起这2个牧师 Van Breen， 各位熟悉一个，将来咱一定会，若有机会咱来读迄本，我讲迄本吼，荷兰人伫台湾宣教的成绩吼，应该拢讲起即寡牧师吼。好，但是迄本敢若是 Robert Junius 毋是 Robert Junius 写的，敢若是另外一个我袂记啊，我可能无讲到遮后壁啦吼。另外，第二个注卡是 Hans Olof， 我看一下时间9點16分吼。Hans Olof 注卡第二个 ，Hans Olof 是以探访传道出国，咱为虾米看到这个名？讲要派这个传道伊是传道啦吼，传道领导也未正式的，基督教术语叫做按例吼，就是甲你换手，按手吼。甲你换手祈祷，设立你做牧师吼，这也袂嘛吼，就干那做，但是伊是绝对是有领即个教会薪水的，所以是传道人吼。当然，这家毋是教会薪水吼，伫即个东印度公司，因是摕领公司薪水吼，即寡甚至另外是领公司薪水吼。并且派即个团队叫做 Hans Olof 要去住伫大目连吼，要踮遐服务。所以即个 Hans Olof 就是讲要派去大目连。大目连我已经袂记伫啥物所在，我敢若会记伫南平吼，台南就是伫打狗遐，打狗较南平啦，应该是我近我含即个屏东县的交界吼，就是那边迄啥物啥物溪遐啦，迄个下淡水溪啦吼，大目连。好，咱甲即个第二个注卡吼 ，Hans Olof 看者 ，Hans Olof 以探访团队出国，1643年吼，旧年被派伫台湾做团队，所以旧年就来吼。自1644年一直到1651年过身吼，1644年的1651年是7年后吼，7年后过身。伊代表公司伫佛罗摩萨的南区做政务员。各位南区，各位爱有一个概念，当咱讲南区的时阵，就是伫即个府城，台南府城的南边啦吼。毋是讲台南就是南区，或者是嘉义台南叫做南区，无嘉义即么迄当叫北区啊吼，算北区啊吼。伊代表公司伫佛罗摩萨的南区做政务员吼。OK， 我无解清楚政务员是咧做啥吼。好，这是第二个注卡，过来第三个注卡，就是讲即个下设商务员，并且决议因为下设商务员Anthony Boy 也未安排工作，离即个 Van der Eyden 先生坚持要离职归国。即个 Van der Eyden 吼是商务员，下设商务员，我记得是下设商务员吼，坚持要离开啊嘛吼，
要洗头路啊，不干了，有个一个不干了哈。那不是不干了，就是领便当哈。这个荷兰人哈，不干了都回去啊嘛，安尼啊便当就台湾的个性了哈。OK， 因此就将要升命令因去接替Van den Eyden先生的位置哈。这什么意思？因为迄个Van den Eyden要离开嘛哈，要登荷兰嘛，啊，所以就拜托这个学习上务员 Anthony Boy 来接这个位啦哈。因为为什么？因为这个学习上务员也未安排工课互伊做哈，所以伊也无工手头佫无工去通做哈。好啊，安排伊先来接读这个课哈，以便伫个上述Van den Eyden离开了后，会当佫较用伊来胜任啊。意思就是讲，以后就是这个使课就是交你就对了吼。而且上述的这个boy吼，伊嘛知影讲该迄个就是迄个而且这个 boy 就是这个 boy 的 Anthony 是 boy 要接工课吼，就接叫 boy 吼 ，boy B-O-E-Y， 伊嘛知影讲要安怎和另外一个学习上务员叫做 Derek 同齐来做什么代志吼，伊知影状况啦，伊知影要做什么代志吼，所以安排伊来接这个课是对啦吼。因此嘛，命令上述的Van den Eyden先生吼，为了要互一切情况安排就绪吼。根据伊伫咧即个职务上10年经验的心得，爱写出确切的指令，就是交接爱写做好啦，歹势啦吼，交接爱做好才走吼，安尼甲拜托啦。命令啦是拜托，伊是写命令哦，毋是拜托吼。命令即个Van den Eyden爱做即项代志吼，爱甲交接物件写出来，以便将来伫咧议会会当来。节录认可，就是讲议会会甲伊所写的物件，甲抄落来吼，甲记录落来吼，用来交互迄个 boy 和即个 Derek 这两个人吼。好，有关这项代志，读到遮。另外，咱继续讨论吼。今仔日早起，迄两队昨昏所组成的军队以及任命因的军官，咱个叫什么中尉两个人做将旗官吼。敢若是要去淡水的吼，就是昨昏组成的这两支军队以及任命因的军官，拢已经上船，其中大概其实叫做落船吼。其中一队全部做这个 Breskens 号，另外一队就是分做两只船吼。一只船是快河船，叫做 Haswind 号。毋是一只呢吼，毋是分做两只呢吼，分做三只吼。Haswind 号跟两只旁船 Utrecht 号加一个 Brack 号 ，Utrecht 就是咱定伫咧华文是分做翻译做乌特勒支啦吼，乌特勒支 Utrecht。OK， 所以另外一支军队分做三只吼。三只船 Haswind、Utrecht 甲 Brack 号拍算随要出航，就是今仔日早起拍算随要出，但是因为季风只好停留落来，只好搁踮伫遐搁留落来。阮看见伫咧南边沿岸有两只荷兰船，随派领港船出去遐，其中一只伫咧下晡来入港，这两只是对江巴来的。江巴是什么所在？我嘛袂记。江巴是，我 Google 一下吼，这应该古地名，即嘛佫查会着吼。江巴，江巴是老挝南部的一个王国，辽国的南边啦吼。老挝的是老吼。好，
讲咱搁继续转来第四只吼，阮看起伫个南平沿岸有2只荷兰船，随派领工船出去遐，其中一只就去迄个荷兰船遐嘛，佮要甲领入来嘛吼。其中一只伫个下晡来入港，这2只是对尖巴来的船，一只叫做 Kivit 号 Kivit K-I-V-I-T-H， 一只叫做 Leeuwerk L-E-E-U-W-E-R-C-Q 吼，我学袂读 Leeuwerk 吼。Kivit 号甲 Leeuwerk 号，副司令官叫做 Simon Jacobs Domkins 吼，坐船共同齐来吼，副司令官坐船同齐来，这应该是这2只船其中一只吧。伊报告讲，7月最后一天的早起，即嘛8月嘛吼，咱即嘛读到8月二几啊，25吼。讲7月最后一天的早起，伫个 Toron 海湾的湾夹附近停泊，就是即只船本来停伫遐。迄天中昼看见岸边有几只船，因就起定航入去该海湾的湾口，要暗仔来到遐，和其他的船停泊伫遐。以鸣炮作为敌人讨舰的信号，吼，鸣炮意思要舰啦，吼，对 Kivit 号、李罗号、甲 Leeuwerk 号，吼 ，Leeuwerk 号，各发射大炮3响，吼。对迄个 Harim 号，那忽然间个。出现即个 Harim 号，甲即个李罗号。好 ，Harim 对即个 Harim 号发射大炮1响，迄暗就停伫遐咧听候。过当日就是8月初1，乌阴天，看见真侪船伫迄寡岛屿中间来去咧航行吼。要暗仔呢，迄个 Toron 湾，即个海湾叫做 Toron 吼。好啦，歹势我无看即个。注卡吼 ，Toron 湾会对注卡地图，咱来看卖。Toron 湾注卡地图写讲就是达南湾海湾，达南海湾就是即嘛越南的即个岘港吼，岘要哪读啊？我查一下监理点的吼，我要读岘呢，汉理岘。这毋是监理点，这是台理大书店。监理点伫遮，岘读做岘吼，和我的名字哩岘相款吼，岘，OK。好，咱转来哩几只吼，岘第2声吼，岘第2声。但是放伫头前啊变调，佫会记无？第2声，阮会腔调，阮变唱悬去变第5声。你若是南部腔，变会变的音变第1声吼。阮读岘港，各位读南部腔读岘港吼。573嘛吼573-217嘛，这是南部腔2变音吼。173-253，这是泉州腔2变173-25嘛吼，2变5，岘港。OK， 各位，安尼绝对背袂起来啦吼！你若毋捌学过，你变调你绝对背袂起来。咱今仔日佫讲一遍吼，你若要学，你若要知影你若已经会晓讲台语的人，照你吼变调对你来讲是一种习惯吼，因为这实在讲实在这就是你就会晓得习惯吼。啊，习惯的时阵，你要安怎变调？你看到一个新词，你要变调时，你要安怎变？就简单吼。即个词，比如讲“hen”是迄种第2声吼。有啥物物件是第2声？比如讲，我想一下想袂起来。就是咱定定贴词的字吼，比如讲红红白白即种的，为什么贴词的字是第2声？我即嘛一时想袂起来，敢有人知影？苦就是第2声吼 ，KHOU 第2声苦。啊，你会晓讲台语的人，你绝对会晓讲2字贴做伙安怎讲？2字苦贴做伙，你想法，你心内想法嘛？
迄个就是头前迄个就是变调，吼，所以第二声的变调就是头前迄个。譬如讲，我就是读做苦苦，啊，各位你若是南部人，就是读做苦苦，吼，所以你的变调就是你若袂晓，实在是背袂起来。我拄则迄个考卷背袂起来对。173253173253，这是阮的泉州腔。573217，这是漳州腔。你若背袂起来，你就用即种方法。我教你即种啊，你就找一个贴词的、贴理的词来试看觅，伊到底是安怎变吼？苦第二声就读做苦苦，就是变第五声。啊，你若南部人读做苦苦。苦可能各位较罕会听到，有啥物较常听到的？迄是昂是第五声，昂就是第五声嘿，毋是昂昂吼，昂昂是第五声，5732，所以头前去变第七声吼，173253，嘿，五变3，吹第二调，吹第二调对。想看觅。你想看觅啊？有啥物第二调的声？会当后壁是第二声，就是第二声就是三倒苦看哦，倒就是第二声，就是迄种我话华语叫做华语嘛是第二声的款，爸第四声啦吼，华语是第四声歹势，爸吼即种的就是台语的第二声。对。嘿安尼我想看觅啊。秀子老师讲送好对送，但是少汉的人贴词叫送啦，爱迄种。都听对啊，对啊。对啊，对，我讲就是得吼，阮讲得，恁讲得，你有甲，你是第一声，阮是得吼，阮惯势讲我得吼，人生得，那亲像咧哦，你若听迄个，对，歌词过来啊。单位就是安尼唱吼，得吼，阮安尼讲，所以阮的第二声是变调变第五声，啊，南部腔是变调是变第一声。你讲得，你就安尼拄则一讲，你讲得，表示你惯是讲南部腔吼。当然，即马足侪人已经变成南部腔变成主流啦吼，但是实际上是无共吼，无共腔口变调是无共的吼。咱之前讲地方腔口吼，腔口差，除了讲发音会无共以外，就是讲你母音发音无共以外，佫另外佫是变调会无共吼。好，咱读到倒位啊？即个第五个，即个讲即个越南的岘港吼，咱读到岘港，结果即篇其实无讲介长啦，但是咱读无了吼。明仔载就休困。所以后日咱再搁继续来读吼，继续来读即个岘港，搁继续看咧，讲发生啥物代志吼。我即两工速度变介慢的吼，逐逐读，逐逐学物件，逐逐学习吼。希望各位你听的时阵，拢有当学到物件安尼吼。柚子老师要入来，咱要讲话无？你讲嘿。你有想到啥物？歹势，我定定拢毋知影恁当时讲啊，但是通常这时间我是拄啊有课，啊今仔日拄啊因考试，我讲请假，所以才有来。安尼好。欢迎秀子老师吼，真欢迎。阮歹势啦，我下班，各位你上班啦，所以都无法度吼，只好安尼吼。咱后日咱继续读就欢迎大家来听啊！你若有兴趣听，做你台湾时间9点半。是做你加入即个房吼，因为即个房其实嘛是干那我咧用尔，无别人歹势啊。你所以若阮若开房，你就收到通知，欢迎你来听啊！会当踮咧内底学习到物件，或者是知影讲一寡故事，一寡趣味的，甚至将来无人知影的代志吼。你今仔日伫咧即个荷兰人400年前所写的日子内底，人学着，比如讲得惨啥，我着绝对要即个问题，我绝对要甲掠掉的，以后绝对要找时间来问其他的人吼。恁大家讲即个是大清时阵的，即个得啊城做，所以叫做得惨城。为虾米荷兰人叫做得惨？吼，好，安尼到遮咱关房吼，感谢各位。多谢大家。多谢，好，好，